是你刚懵懂的灵魂。噔噔噔噔噔，忘不了你的爱，但结局难更改。我不能，我没能把你留下。别唱歌了，老子他妈全毙了。从现在开始，整一局谁唱一首歌，我就往他头打一枪，死不死看你自己造化。如果有意见，我们咱们可以对个枪。哎，这样，飞，我给你一个三级头，你让我唱歌好不好？你给我啥都不好使。那仓鼠王，来给你。啥东西啊？图图，我带你看个宝藏。唱吧，你过来。好，你唱吧。过来，我走路啊。那是他唱了这，你的。你看我指的是什么地方？你看我指的是什么？指的是这个地方。这有啥宝？哎，咋了？我什么？你们在干什么？三级头呢？什么都不知道，什么都不知道。三级头呢？啊，我的头盔呀，我的头盔呀！谢谢！啊，谢谢展琪给我指了一条明路。我可以唱歌吗？只能给你唱一句，只能一句，只能一句。你唱吧，有本事你把一句给我，老子唱了100个字，我算你牛逼。不带停气的。烟消停，因为没被哥说过，爹不比的妈妈三三有三个悄悄的，我说大半年的悄悄悄悄悄悄，我说大半年的悄悄悄悄，我说大半年的悄悄悄悄，嘿，很好，可以说说说，很好，可以快说说，我很好，可以。啊，原来他唱的是双节棍。对吧？好 ，OK， 唱完了，不唱了。牛逼！我也想唱一句。蓝蓝的天。